那所以你会后悔走过一些磕磕绊绊的这样的经历吗？还是比如说生活可以重来，你希望一下子就遇到袁弘？坦率的讲，有过后悔。坦率讲，有过，我也不具体说是谁，有过，确实，我觉得自己确实是太任性了，然后也太不爱自己了。但是大部分时间我都是会很认可自己的。我觉得我自己挺酷的，然后像一个天生的行为艺术家一样，在做很多。别人不敢做，别人尝试，而我却勇敢去做了。虽然可能结果并不是那么好，不如我的愿，但是整个过程还是值得去给自己点个赞的。但是我遇到袁弘以后，我们俩包括后来我们俩相恋相爱，我们结婚，我们也曾经也讨论过这个问题。其实他是2001届的上海戏剧学院的本科生，我是2001级的中央戏剧学院，我们其实是同届，不同校。但是上海戏剧学院其实是中央戏剧学院的华东分院，我当时就是没考上戏，我考了电影学院和中戏，两个学校都录取我了，最后我去了中戏。我也曾经带着我们的节目去上戏表演过，他也曾经看过我的表演，所以我就在想，如果当时我上了上戏，那我们不就在大学的时候，十几年前我俩就不就同学了吗？但那时候我们未必会在一对起，啊，那个时候未必是对的时间，是不对，是？对，所以偏偏要经历这么多波折，我要经历这么多的事，这么多的坎坷也好，或者是上天给我的磨砺也好，遇到他之后，还不是一拍即合就能在一起，还反复的推，然后我也拒他于门外，然后我也觉得一个那么好的男人，我为什么要去？当时你拒绝是因为之前自己的经历吗？对，我拒绝他是因为我觉得他太好了，他理所应当去要更忘完记美我。的，拍完戏之后，他100%理所应当去忘记我。即使他跟我在一起了，短暂的在一起之后，我们分开之后，他伤害我理所应当，因为他太优秀了，他那么美好，他应该去拥有一个好的未来啊！我算什么呢？我在这个时候选择他，那不是坑人家吗？所以我拒绝他。但是没想到，我们分开之后很长很长一段时间之后，他还能在某个时刻想到我，想到我的笑，想到。我还是蛮想这个女孩的。我回去北京之后，我要去找她，然后回来找我，然后我们俩会彻夜的谈一些自己的一些事儿。谈完之后，她也会非常明确的表示说我想跟这个人在一起。那我就在一起了。但我们俩在一起之后，我才发现我们俩早就应该在一起了。我会跟她说早干嘛去了，墨迹，你知道吗？对。就是可能上天就是要这样考验你们，然后就是要在分开很长一段时间之后，这个男孩有天突然要想到我要去找这个人，因为我觉得他真的很好，他会反复的考验两个人的内心，最后在一起之后觉得哇塞，真的太合适。